上匝道。听邻居说他吃的挺有效，我想要买，怎么订呢？阿姨，来是否点交约定，多达90%适用满意度，电话订就可以了，帮你再飞过去哦。刘宝杰想去哪就去哪，现在订购免费回量，88，再拨打。向右转上匝道。前方1公里有测速照相，限速50，你已超速。前方200公尺有测速照相，限速40，你已超速。通过。前方有流动相机场出没路段，限速110。前方有流动相机场出没路段，限速110。前方1.5公里有测速照相，限速110，你已超速。1公里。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110公里。侦测启动。250公尺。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110公里，50公尺通过。经常出没，公务车出没位置，限速110。650公尺，500公尺，300公尺，100公尺，通过。
方有超速，向机场出口路段750公尺，限速110。超速500公尺，超速300公尺，100公尺，通过。是出没，前方有道3号机场出限速口路段110，限速已超速110。 800公尺，超速500公尺，300公尺，超速100公尺，通过。在3公里处套右行下交流道。
方有测速照相，限速50公里。在400公尺处，靠右行下交流道。靠右行下交流道。我是不是要去吃银杏？后来啊，我在电视上看到医生推荐了白兰氏的家，我就去买来吃了1个多月，现在能够清晰，所以真的非常的棒。其实我以前在上班的时候不是很清楚，思考力很重视。真的啊，为什么的手机啊、钱包大家都在洗？但是自从我买了一次白兰氏加入留下来，真的有差。思考反应会变得很顺畅，心里也很开朗。现在想法不焦虑，原来你会这样。在400公尺处，岔路处继续靠右。岔路处继续靠右。在500公尺处向左转。这是一个让我尝试自己感受跟大家一起做一起思考，感觉到一直以来的是我认知到很尝试跟正常人不然因为他对光线的他是每一个回答当中的少多少资讯的这个事情上面对我这个这个完成的事情。向左转。经理做到程度，很想传达的精神，永不放弃。感谢大成岛军冠名播